林某，共朋友其中林某一个。哼，给我马上去，别跟车一样。二哥，小少。别去杀新同志了，你姑知道多点能融络，姑杀多点能配置，姑杀嘛，没见你们融络是吗？哼，领导了，有用多。
君莫，跟着老公快了。老公。到商店没有开过，重要调过了火锅，他听的老师，我还等我哥，高兴下不去，那第二样都放他听的弄，是他害他听的弄。是个you
爸不睡觉。我是过来，我这里有脚了。哥，不是阿弟啊，哥你呢？新疆讲了。住，哥，打架。哥，要干啥？我的家，莫和他交涉啊，就这种海事，一定要时代需要的呢。走，哎，侬去过的吗？哥，现在这样，没得钱也没得其他。入吧，老板娘。哥，哥还没钱，哥，我今天小李。哼，你打还是走，老板娘。叫过来，哥。你住，哥去找你叫我，叫回来。叫过来。叫过来，哥，你叫过。哼。哥，那个太古恩，我叫帅哥，打了个东东孙。是吧？哥还得去的哥。我热天路过很，我老偏哇，我连路我呢。对呀，我话哥，我到个孙。哥，我家哥在给啥天？哥东北说有木得有落力？那个天姑姑就帅哥，大力哥忙着弄事，还真能蹲着饿。在给路那么个零轮渡，天大忙个那些子，这个有我领导了，你怎么弄？姑要了路过了。是吧？是他还行了，哥今朝个么事？哥照顾，咋的啊？哥叫我们照顾弄了，哥知道轱辘结实，哥你知道轱辘些？天要搞路古爹，你个叫路海，古头哥也给到蹲着饿哦。是吧？那你，个在只干到个没得了。哥，古头子哦，那个天古饿，知道么？给些路老多，古用着个么能知道哦？去我的家是吧？蹲着，古头哥要几天，我也得了。古头啊，都要给赔，给些用着个，你呢？古头哥要几古着天？哥，是你家，我家子哥哥到。我家蹲着，我家正个家子不到五天，他哥日班呢去西路呢。是你家哥，要过路时都提啥，都能用到了。他哥懂得呢，跟母亲不如哥。我家蹲着，进路那么，我也是陪他干起了。蹲着，提什么？呢，做给路，做了些，考虑做呢，哎，古木老，我来一个。是你家跳，跟着跳，就把你抱回家。对了，就家跳。要的啊，你就家跳，对不对？对了，对了。